大家好，我是三亚阿通。昨天呢去市里面办点事儿啊，回来太晚了，视频呢也没有及时的更新出来。昨天呢，朋友们本来是答应网友去天涯华居，老年公寓那边看一下，1680包吃包住嘛，看来吃的到底怎么样。但是呢，昨天呢确实回来太晚了，没有过去。今天的朋友们，我们准备去那里看一下，看看这个1680包吃包住的房子到底怎么样。好多粉丝网友就是留言嘛，就是发私信说这个1680这个房子呢绝对是值，就是了不知道吃的到底怎么样。我们上去的时候，朋友们都是下午的6点了，只看了一下住的情况，没有看吃的到底怎么样啊。老年人来这里过冬居住到底适不适应？所以说今天我们打算还要去那里去一趟，也圆粉丝这个愿望。现在呢是下午的4点，朋友们啊，刚刚呢给那个房东也打电话联系了，说等一下过来看一下，你们这边的吃到底怎么样？房东呢也同意，所以说我们现在过去。还是那句话，朋友们啊，粉丝的事儿，这是我三亚阿通的事儿啊，一定给粉丝朋友们传达一些富有正能量、有价值信息的视频。现在已经到这里了，朋友们啊，现在还没有开饭，这个点儿。5点半才开饭，老板娘说5点半才开饭。天涯华居旅馆啊，特价房包吃包住啊。现在是4点50，朋友们啊，5点半都开饭了啊。这个伙食应该不错啊，大虾啊，这个是。加上蒸几个菜儿，这是老人收拾的挺干净的啊，老板娘挺卫生的啊。挺好，挺干净。准备开饭啊，拿餐盘开饭了啊。自己打饭。排队打饭啊，菜。馒头啊。这个证儿没有，你从三亚买这个麻点手头上谁头都没有。排队啊。馒头。2罐。专业的。大馒头。5个菜啊。问一下大姐，你这菜吃不完可以再加是吧？可以加呀。可以加吧？我们每天菜都是管吃管添的。管吃管添的是吧？好。那开开心心的做一份多好。阿姨，问一下来这多久了？我来这2年了。2年了，每年都来这边过冬啊，来三亚。对，来这。对这边的生活条件还习惯吗？习惯，这儿的温度，它适宜我们那个老年人在这养生。适合你们养生吧？就对他家这个旅居的情况，这饭怎么样？哎呀，这个饭菜吃的可以吧？这个饭呀、菜呀，都很适合我们老年人这个口味儿。挺素的吧？有那个有荤的有素的。中午吃的也挺好的。中午2个荤的2个素的，还有汤。2个荤的2个素的。每一星期就是饺子呀、包子呀，都很适合我们老年人的口味儿。尤其是这个菜呀、饭呀，不咸。行，那明年还要来啊？我跟你说，只要我走得动，还要来三亚。对，还要在这个华居公寓。那好。这家店应该不错的吧？吃得好，住得好，交通方便，离海边近。好，那吃。大姐，要是从机场下飞机，管不管接？我们都是管接管送的。管接管送吧，免费的是吧？
啊，你几点下飞机接啊？下飞机几点钟接？你就提前把你的登机牌告诉我们。啊，等。什么时间来？什么时间来啊？我们就是准时去接机，我们是提前等你，不会让客人等我们的。哦，包接包送啊。包接包送，对。行。如果老人要是说年纪大的，我们可以办托管。办托管啊。办托管，对，跟就是家属一交接。啊，那行，那好好好。是吧？现在呢，已经到家了，朋友们啊，今天呢，咱是彻底的到现场啊，到那个森林体验了一番啊，确实不错啊，到这里1680，管吃管住是吧？到点吃饭，你说对吧？到点人家把饭都做好了，挺好。刚才问到房东了，那房东跟我说中午吃的还好，晚上呢吃的有点素，为啥呢，朋友们？他是考虑中老年人健康嘛，晚上呢最好少吃点素，都是吃点素的比较好啊，吃点素的比较好。中午呢可能就是做的比较丰盛了，可能4、5个菜啊，1个汤。而且老板娘告诉我，机场这边还管接管送啊，包接包送啊，非常的方便。总之呢，这家公寓呢还算不错啊，老板娘也是个敞亮人，然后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朋友们观看。哎，今天总算是把粉丝那个想法给圆了，哈哈哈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们下期见了。喜欢阿聪的作品可以双击加关注，拜拜了，朋友们。